中国这边是公布上线进出口数字，今年第一季台湾对中国进出口的总价600多亿美金，年减26.5%。另外，根据着外国媒体报道，台湾电脑晶片制造设备对美国出口稍微是成长42.6%，按个对中国则是占33.7%。中国跟台湾一直都有经贸往来，是讲中国海关总署13号公布上新的进出口数字，台湾对中国进出口贸易总额是603亿美金，其中台湾出口中国444.29亿美金，年减28%。台湾进口跟中国是158.77亿美金，年减22.1%，显示台湾对中国的出口也是有压力。当时的疫情里面的话，是各个家庭或者各个工作场所里面对电子产品这种需求量，都已经满足了，所以现在说不定在回归到正常的一些生活的时候，它就不需要那么多的电子设备，这还有一些是库存嘛，也是在消化当中。专家分析，为中国进出口产品来看，在集体电路的产品进口减超过20%以上，显示美中科技战也是出口的管制措施有一定的冲击。因为美中科技战还在进行，根据彭博报道，美国为着要推动半导体的产业，三月台湾对美国出口的电脑晶片制造设备成长42.6%，金额是21.9亿台币。台湾对中国出口的电脑晶片制造设备是33.7%，连续高高的6个。这个部分反而是让台湾的半导体产业。设备的产业的这个部分的话，是不是已经跟中国大陆出现脱钩？这个部分反而是令人担忧的部分，因为毕竟中国大陆还是一个重要的半导体产业的一个市场。学者表示，全球半导体供应链今日受到美中科技战的影响，重新洗牌，还佫观察是讲长期来变故，各大产业嘛无排除会受到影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